更大的风暴要来了，美国专机落地中国，很可能只是试探口风。中国周边已经被美国拉拢的小圈子所包围，中美之间在未来或许真的有一场冲突难以避免，我军应随时做好准备。前几天，美国的一架专机落地中国，美商务部长雷蒙多来华访问。在访问过程中，美国强调与中国保持经贸稳定的重要性，但是另一边又再次设限，强调不能危害到美国的国家安全。美国口中的国家安全早已被他们变成了打压他国的一个工具。从雷蒙多这番话语中可以看出，他此次来华访问显然不只是跟中国就经贸问题协商，大概率就是试探中国的口风，想看看中国对美国近段时间在中国周边的行动的反应。众所周知，近段时间中美之间的气氛再度紧张起来。美国与韩国、日本在戴维营召开峰会，三国将进一步加强军事合作，并在联合声明中多次提到中国，其针对的意味强烈，意味着美日韩三国大有形成军事联盟的趋势，亚太地区将孵化出一个小北约。另一边，美国及其盟友又继续在南海搞事，为了给菲律宾撑腰，美日澳三国联合军演在南海进行，在黄岩岛附近活动，这既是向中国进行威慑，也是想进一步搅乱南海局势。而为了让当前的南海局势乱上加乱，美国在南海周边又物色了一个国家，给中国埋了一颗定时炸弹。据北京日报的消息，美国方长与印尼方长进行了一场会晤，事后发布了联合声明。美国媒体称，在这份声明中，双方一致认为中国在南海的行为违反了相关的国际法。事后，中方驻印尼使馆戳破了美方的谣言，印尼已经进行了解释，根本没有与美方达成以上声明中的内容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印尼这段时间确实跟美国的关系有了一些不一样。除了这次两国的国防部一起发表了联合声明，根据新华网的消息，印尼计划从美国公司采购24架 F-15EX 战斗机，但是此前印尼可是有意购买苏35战斗机的，这意味着印尼在防务上可能转向美国。如果真的如此，这将是美国在南海给中国埋下的另一颗雷。另外，美国的一个高级将领米尼汉早就赤裸裸地表示，已经对11万美军下达了战备命令，要求做好不久就与中国开战的准备。而美国对华的情报战就已经在暗处打响，中国有关部门公示了多起间谍案。美国释放出的这些信号，预示着更大的风暴就要来了，在中国周边不断的拉帮结派，挑起冲突与对抗，多次放话意图激怒中国。美国的这些行动都是建立在他们所谓的捍卫国家安全上的。这次来华访问的雷蒙多重申国家安全问题，其中的意味恐怕就是告诉中国，对中国的打压制裁不会停止。因此，解放军要不断的磨练实战本领，中国在经贸方面也要拓宽合作渠道，在扫除间谍、保护情报方面也要更加上心。美国逐渐紧逼的姿态，无不是在警示我们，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